漂亮，刚到我心都已经融化了。老婆，在这交往的五年中，感谢有你的陪伴，感谢缘分让我遇见了你。你常对我说，你把我宠坏了。现在我要对你说，往后的日子中，感谢有你，让我宠爱你一辈子。我永远陪伴你身边，我爱你。爱你的老公，薛明杰。班长，这是我对你的承诺。老婆，我爱你。132，满意吗？可以。我是一个老家，嫁予你何方？要好好照顾。好，因为迄医生人较歹，最近佮爱讲爸爸听少，好。好，我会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这么多年的照顾，以后我可能不能常常陪在你们身边，所以你们要自己注意健康，身体要健康，要注意安全。不管出家出去，我还是你们的女儿，我还是会常常回来。你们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，我相信明姐也会好好照顾我自己。爸妈，很感谢你把佩瑜亲手交到我手中，那你们放心，我会把她照顾得无微不至，也很感谢你们把我当成亲生儿子看待。